陆谦、徐瑶除夕夜，精彩后续无缝衔接。可就在这时，心电检测仪突然发出一阵刺耳的警报声，滴血包被一袋接一袋的送到抢救室，徐瑶的生命状态也终于安稳了下来。陆谦整理了下有些发皱的西装，交代了医生几句，就往发布会现场赶去。江离已经等了他太久了，他不能让他在那么多人面前丢脸。陆谦卡着时间赶到了发布会现场，出乎意料的是，现场一片狼藉，记者三三两两的凑在一块，不知道在说些什么。陆谦揉了揉发胀的太阳穴，叫了一个演述工作人员上前：“黎黎呢？夫人，她不是跟着四哥走了吗？”李四。陆谦感觉脑袋嗡嗡作响，一种不祥的预感如乌云般笼罩在他的心头。他迅速拿出手机拨打江离的号码，但回应他的只有冰冷的机械女声：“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”陆谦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，心中的不安如潮水般汹涌澎湃，一个荒谬的念头涌上心头：难道江离就是那个云城唯二的 Ken 血型？不会的。陆谦颤抖着手打给李四，手机却直直地摔在了地上。这一声响像是制杯为号一般，所有的记者都蜂拥而至。陆总，您是否和夫人感情不和？有人爆料您和助理有不正当关系，是否属实？有人在医院拍到您和异性举止亲密，请问您对此有何解释？陆总，陆夫人提前离席，是不是发现了什么？网传的婚变是否属实？您送给陆夫人的服装品牌到底叫什么名字？请您回答下吧，陆总。陆谦头一次感觉如此无助，他迫切地想要知道江离的消息，却被一群不相干的人阻拦在这里。他们像是突然看到肉的饿狼，只想要第一手八卦，根本不在意是不是有人死亡，也不在意陆谦有多么心急如焚。突然，午夜的钟声响起，后面的大屏幕上开始播放宣传片，这是陆谦提前设置好的环节。时隔3年，陆谦又听到了总系统的声音：011号系统任务失败，立刻抹杀。不要！他瞪大了眼睛，感觉有什么正在抽离自己的世界，心脏疼得快无法呼吸，一口血喷出。陆谦直直地向后倒去。陆总，快叫救护车！一切声音都逐渐远去，陆谦手上的婚戒毫无征兆地碎掉。与此同时，江离从一个陌生的房间醒来，他有些意外：老大，我这是脱离世界时出了些故障，暂时无法回到系统空间。总系统的话反而让江离长舒一口气，当惯了人，突然让他回归到没有实体的状态，也不知道能不能适应。不过他很快就注意到了一个问题，这不是我原本的身体。没错，总部新接了一个替枉死之人达成心愿的任务，你需要借用原主的身体替原主达成心愿。江离似懂非懂，所以我现在的任务是成为世界首屈一指的厨师。陆谦醒来后，只有李四守在他的床边，他哑声开口：黎黎呢？李四默了默，言短意赅地说出2个字：死了。陆谦的脸色瞬间变得苍白，又喃喃地重复一遍：我的黎黎呢？徐瑶做主，同意把夫人火化了，你现在过去，应该还来得及见最后一面。陆谦连针头都没来得及拔，就穿着病号服，踉跄着步伐冲出了病房。护士们在后面急得直喊，却没人敢上前阻拦这个平日里雷厉风行、权势滔天的男人。李四跟着陆谦，第一次知道有人能把车开得那么快，他不合时宜地计算着：6分200块，6分200块，又是一个6分。然而越急越容易出事，在一个急转弯处，轮胎与地面发出刺耳的摩擦声，车身猛地一侧，险些失控。李四的心脏差点跳出胸膛，他的头狠狠地磕在前车座。好不容易稳住车身，陆谦更加不顾一切的加速，不少司机纷纷鸣笛表示不满，却在看到车牌时哑声。抵达殡仪馆的时候，陆谦几乎是跳车离开的，等车停稳，李四在跟上去的时候已经落后了一大截。就这么一会儿的功夫，陆谦就大闹了殡仪馆。他狠狠掐着徐瑶的脖子，面容扭曲，陶瓷的骨灰盒摔在地上4分5裂，旁边的垃圾桶里还有洒落的灰烬。李四瞬间就明白发生了什么，他没想到徐瑶连个死人都不放过，竟然丧心病狂到把江离的骨灰都要扬了的地步。保安连忙上前把2人分离，李四也连忙劝道：处理夫人的骨灰要紧。这一句话让陆谦失去了所有力气。陆谦的胸膛剧烈地起伏了几下，他缓缓抬起头，李四竟然看到了这个男人哭了，是那种无法压抑的悲伤，仅仅是看到就让人想要落泪的那种共鸣。陆谦几乎是被李四半扶半拽下来的，男人奔向垃圾桶的脚步踉跄，眼神空洞，仿佛成了一具失去了灵魂的躯壳。陆谦不允许任何人上前，他是霸道的、无理的，不管江离生前还是死后，他都不允许任何人触碰。看着他这副狼狈的样子，李四知道，等陆谦腾出空来，第一件事收拾的就是自己。没有人会承认自己害死了心爱之人，所以自己这个亲手把江离带到医院的刽子手，必然会成为陆谦发泄的对象。不过，那可能是很久以后的事了。从殡仪馆出来，烟花照亮了整个天空。因为陆谦的缘故，云城并不禁烟花，所以除夕夜十分热闹，外面烟花声震耳欲聋。陆谦回到别墅，站在空荡荡的客厅，感觉这世界前所未有的安静，安静的像是这世界上只剩下他一个人。他看到了摆在茶几最显眼位置上的手机和证件，却当作没有看到一样，若无其事地别过了头。陆谦像是第一次参观这间别墅，一处一处的仔细查看。然而房子里一丝人气也无，他找遍了所有房间，最后停留在书房前。聪明如陆谦，他早就猜到江离发现了这一切，但是他还是卑鄙地期盼着他什么也不知道。他希望他死前是惦念着他的好的。然而现实给了他重重一击，不管是照片、衣服、首饰还是纪念品，江离什么也没有留下，除了放在茶几上的身份证明，他没有任何在这个世界存在的痕迹。保险柜的最底层还放着徐瑶的那本日记，就是他撼动了陆谦的心，让他在这段感情中一步一步迷失了。陆谦感觉自己像是个傻瓜，他在18岁那年就没有家了，是江离强势的出现在他的生命里，给了他一个家，而现在他亲手把家弄丢了。从这天起，陆谦再也没有去过公司。
他关上门窗，将自己锁在江离的卧室里，想要将自己与江离残留的气息一起埋葬。陆谦和江离本就是云城备受关注的人物，平日里的一举一动都被人无限放大，更别提他们在发布会现场时，一个提前离场，一个迟到了。网友纷纷猜测这两个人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可是无论是陆氏集团还是这夫妻俩都没有任何回应。就在发布会后第10天后，众人都以为此事尘埃落定时，江离定时发布的微博炸开了锅。江离将陆谦和徐瑶的床照发了出去，婚变2个字一下子挂上了热搜。网友本还处于观望的状态，却被接二连三的刮砸的猝不及防。先有导购放出照片出来实锤，我是 M 商场的导购员，有一天陆总带着江小姐来购置新衣，却半路出去跟女人厮混，就在商场的厕所里，也不嫌脏。江小姐就在门外听着他们欢好的声音，面色惨白，我一个外人见了都心痛。后有陆氏内部员工爆料，小三徐瑶很早以前就以老板娘的身份自居，不仅按照自己的喜好开除人，还自以为是的弄丢了好几单重要的合作，更是害得他们组绩效都没完成。陆谦也就是看江离从不过问公司的事，否则早就穿帮了。紧接着就连滑雪场的工作人员都出来为江离鸣不平，江小姐被徐瑶连累摔倒骨折，陆首富连看都不看一眼，就抱着情人走了。陆谦终于明白，原来自己所做的一切在外人眼里都如此十恶不赦。他贪婪地看着网上关于江离的消息，原来在自己不知道的时候，他已经失望过很多次了。他不断给那些辱骂他的人点赞，骂吧，骂得好，再多骂一点才好，这样他心里才会好受一点。因为就连他自己都不能原谅自己呀。陆谦罢工后，陆氏乱成了一锅粥。这几年，陆谦将权力大包大揽，他一撂挑子，连个能接手的人都没有。公司紧急召开了股东大会，几个老头子吵得不可开交，却见一个年轻的女人推门走了进来。有一个股东拍桌站起，有没有点规矩？没看到我们在开会吗？出去。旁边人一拉，提醒他这是陆总的秘书。另一个股东挑了挑眉，所以这是陆总有指示了。叶芷摇了摇头，坐到了首位，食指交叉立于身前。各位，陆总的时代已经落幕，如今是我有所指示了。会议室内的气氛瞬间凝固，所有股东的目光都聚焦在了叶芷身上，惊讶、疑惑，甚至是不屑的情绪交织在一起。毕竟，一个名不经传的女助理突然宣布要掌握话语权，无异于天方夜谭。一位年长的股东皱了皱眉，质疑道：“你能代表陆总？他可有立下书面遗嘱或是正式文件证明此事？”叶芷轻轻一笑，从手提包中取出一份密封的文件袋，轻轻放在桌上。各位股东可能年纪大了，耳朵不太灵光，我刚刚就说过了，现在陆氏我说的算。叶芷将江离股权转让协议的复印件丢在桌上，从今天起，我就是陆氏集团最大的股东了。此言一出，会议室内的喧嚣渐渐平息，股东们开始交头接耳，低声讨论。所有人都意识到，原来网上那些关于婚变的新闻竟然不是空穴来风，陆谦和江离这2口子竟然真的出了问题。而江离不知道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，竟然把股份转让给了外人。虽然嘴上不说，但他们心里都有些后悔，早知道就应该跟江离搞好关系，自己要是能拿到他手里的股份，那陆氏集团是不是由他们做主了嘛？然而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纵然心中百般不甘，一切也无法扭转了。花开2朵，各表一枝，感情从来就不是一个人的事。另一边，江离一边适应过新身体，一边了解原主的经历。原来原主的死亡还和陆谦有着一缕联系，只因为原主也叫江离，他原本是云城初露头角的小厨师，就连陆谦都夸奖过他的手艺，甚至动了挖他去给江离做点心的心思。可是坏就坏在他也叫江离，怎么有人配合陆夫人叫同一个名字呢？从那一天开始，原主莫名其妙开始被打压，最后受不了各方面的压力，割腕自杀了。同样是血尽而亡，江离才能这妖巧合的进入了这具身体。但是江离现在却犯了难题，怎样成为一名优秀的厨师呢？精湛的刀工、火候的控制，还有对味道的掌控缺一不可。江离头一次明白爱好和职业是不一样的。他从前也总喜欢下厨，却只会做一些简单的玉米排骨汤之类的东西。可是想要成为一名优秀的厨师，这些肯定是不够的。古语云：熟能生巧。江离苦难地拍了拍头，看来真的要找个班上了。于是，在获得新身体的第2个礼拜，江离入职了一家中餐厅当学徒。店老板是个30来岁的男人，不管什么天气，都喜欢穿着一件杏色的毛衣，坐在没人的角落里喝茶。刚开始，江离说想要学习手艺，以后去参加厨王争霸赛的时候，根本没人愿意收他，所有人都嘲笑他在痴心妄想。教会徒弟饿死师傅，你以为我们傻？把你教会了，我们还拿什么吃饭？女人也想当大厨，做梦去吧。只有这家店老板一口答应了下来，还让自家大厨对他倾囊相授。我喜欢诚实的人，希望你在这可以学到自己想要的。就这样，江离在这家小店住了下来。店老板看的书很多，说的话还很有道理，常常引经据典来教导江离，博观而约取，厚积而薄发，历经岁月沉淀，方显其珍贵。于是江离每天从最基础的刀工练起，切土豆丝能细如发丝，雕花更是栩栩如生。许是原主本身就有天赋在，也有可能是他的努力起了作用。总之过了没多久，陈大厨就开始对他赞不绝口。陈大厨甚至想，或许江离去参加比赛，真的可以获得冠军呢？是谁说女人就不能长勺的？作为江离指定的继承人，叶芷很快就在公司站稳了脚跟，或者可以说，陆谦压根就没有时间去管这些了。他每天都要忙里忙外的找人，连江离的头七都满不在乎了。最后还是叶芷看不过眼，带着几个人一同给江离立了一个墓碑。与其他人不同，陆谦其实还有一丝微弱的希望，他知道江离是系统，应该不会轻易死去。可是他拿不准之前听到的那句011号系统任务失败，立刻抹杀是什么意思。陆谦也根本不知道江离去了哪里，他是不是去实行了另一个任务，与另一个男人抱团取暖。只要一想到江离会属于别人，陆谦就觉得心痛的快要死掉。
他开始没日没夜的酗酒，只有在梦里看到江离的身影时，他才能感觉到一丝慰藉。有脚步声逐渐靠近，陆谦迷茫地抬起头，却看到了熟悉的身影是江离。陆谦的眼中绽放出一抹亮光，他一把搂住女人的腰肢，把头埋在她的颈部。老婆，我好想你，你走的这些天我都吃不下饭，我胃疼，想喝你做的玉米排骨汤。徐瑶脸色煞白，他一把推开陆谦，你看清楚我到底是谁？陆谦却像是狗皮膏药一样再次粘了上来。老婆，你别生气，我以后再也不碰徐瑶了。你别生气。他笨拙地亲吻着女人，像是在服软，又像是在示好。徐瑶像是终于投降了，她闭上眼，泪水悄然滑落，声音带着一丝哽咽。陆谦，你看看清楚，我不是江离，我是徐瑶。你心心念念的江离，他死了。陆谦的动作猛然一顿，仿佛被当头浇了一盆冷水，清醒了几分。他缓缓抬起头，眼前的脸庞虽有几分与江离相似，但那熟悉的眉眼间却没有江离独有的温柔与哀愁。徐瑶，陆谦猛地将人推开。贱人，你怎么还敢出现在我面前？陆谦，我还怀着你的孩子。孩子，对，要把孩子打掉，打掉离离就会回来了。陆谦像是魔障了一般，不由分说地拉着徐瑶就走。徐瑶哪里肯就范，他举起一旁的酒瓶就敲在陆谦的头上。按理说，陆谦一个大男人不至于被打倒，可是他最近都不曾进食，又长期酗酒，掏空了身子。他转过身，摇摇晃晃地倒下了。徐瑶大叫一声，吓得赶紧叫人抢救，毕竟他并没有想到真的要害死陆谦。来人呐，快救命！陆谦躺在地上，看着天花板，他突然想起了一件事。狡兔三窟，在陆谦还是任务者的时候，他曾给自己留下了一条后路。很多年前，陆谦和总系统做了交易，将自己的命和江离单向的绑在了一起。也就是说，陆谦死了，江离也会死，但江离死了，他却没事。陆谦当初这么做的时候，只是怕江离会有异心，想要保住自己的性命罢了，完全没有想到自己在日后会爱上他。时间久了，他也忘记自己留的这条后路了。不过现在，这可能是他唯一能够联系上江离的办法了。陆谦打算自杀，如果江离没死，那么总系统一定不会眼睁睁看着自己拖累他；如果江离死了，那么自己活着也没有什么意义了。对，就是这样，他挣扎着起身，拿起一旁的水果刀，毫不犹豫地捅了自己一刀。陆谦的耳边并没有传来什么异响，还是不够吗？他喃喃两句，又是一刀。然而总系统还是没有出现，陆谦疼得满头是汗，却毫不犹豫又是一刀，还不出来吗？看来还是不够啊！他疯疯癫癫地举起水果刀，那我就再来一次。陆谦，总系统感受到了他的疯狂，在他面前显示出身形，他有些不解，你要做什么？陆谦分明疼得站也站不稳，脸上却露出了得逞的微笑。这一次是他赌赢了，他联系上了总系统，也证明了江离没有死。我要知道离离去了哪里。早在你跟我做出这个交易的时候，就没有资格爱他了。我不会告诉你011的去向。陆谦的衣服已经被血染红了，可是他却毫不在意。那我就带着他一起去死，没有离离，我活着跟死了没有两样。总系统第一次被人类拿捏，心里十分难受。他不可能轻而易举的就告诉陆谦江离的行踪，也不可能让他继续发疯。你去做100件好事吧，1天1件，做完了我就让你见到他，记住了，少1件都不行。说完，总系统就隐去身形，不管陆谦怎么呼唤都不再出现。100件好事，陆谦觉得总系统真是天真的操蛋。扶老奶奶过马路也算做好事，给贫困山区捐款也算做好事。他这种人本来就会为了公司形象去做一些公益，归根结底也不过是为了利益，这也能算是好事吗？呵，陆谦冷笑一声，捂住腹上的伤口，真是可笑。不过好在他也不算毫无收获，等到100天后，他就可以见到江离了。今天做点什么好事呢？不如成立个江离基金会吧。饭店老板堂堂如往常一样，一边看着新闻，一边喝茶。电视上的娱乐新闻报道着陆谦最近的行踪，他开始沉迷于公益事业，每次出现都胡子拉碴，不修边幅的，一副失去挚爱、生无可恋的模样。网友却并不卖他的账，迟来的深情比草都贱。跟小三滚床单的时候，可没见你这么深爱。记者问到他为什么想要做这些，是想要给他失去的老婆祈福吗？没想到他整个人突然暴虐起来，我老婆没死，你怎么敢诅咒她？江离会长命百岁，他不会死的。所有人都说陆谦疯了，只有堂堂若有所思地品味着这个名字江离。他看了一眼在一旁发呆的女人，他出现的时间几乎和陆谦老婆离世的时间相吻合，真的会有这样巧合的事情吗？有意思。江离没有带钱离开，自然也没有钱租房子。这天他如往常一样睡在了店里，半夜却突然响起了敲门的声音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就有人捂住他的嘴，逼问钱放在了哪里。江离瞪大了双眼，不住地挣扎着，他竟然碰到了入室抢劫的，这条好不容易捡回来的命，不会就交代在这里吧？拉扯间，江离的椰领口大开，他明显感觉到压在他身上的男人呼吸粗重了起来。他开始撕扯着他的衣服，恐惧如同寒冰般瞬间贯穿了江离的全身。他拼尽全力反抗，用脚踢，用手抓，但对方的力气显然远超于他，衣物逐渐被剥落，绝望如同深渊般将他吞噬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头顶传来啪的一声响，有血顺着抢劫犯的头顶滑落，他失去意识，整个人的重量都压在了江离的身上。紧接着是急促而沉重的脚步声逼近，灯全部被打开。江离推开压在他身上的男人，大口大口地喘着气，泪水与汗水交织在一起，模糊了他的视线。堂堂将抢劫犯绑了起来，确认过四周安全后，蹲下身给他披上外套。他轻轻拍着江离发抖的身体，温和地对他说：“没事了，我这里安装了报警器，有人敲门我就过来了，你安全了，别怕。”江离颤抖着点了点头，声音微弱：“谢谢谢谢。”他说不下去了，情绪崩溃的边缘让他几乎无法继续言语。堂堂迟疑了一下，
将他整个人都抱在怀里。这个拥抱不掺杂一丝男女之间的欲念，仅仅作为一个安慰，让江离感觉不出一丝冒昧。所以他也迟疑着伸出手抱住了糖糖。从那天起，糖糖再也不允许江离自己住在饭店，他把江离领回了家。我家很大，多你一个还能多一点人气。江离本不想麻烦他，却实在害怕昨天的事情再次发生，只能暂时同意下来，私底下却在规划着找到合适的房子就搬走。与陆谦的别墅不同，糖糖的家虽然很大，却温馨而整洁，看得出主人是花了心思的。这才是真正的家，而不仅仅是睡觉落脚的地方。糖糖特意为江离准备了一间向阳的卧室，将卧室房门的2把备用钥匙全部给了他。放心，不经过你的同意，谁都进不去你的房间。糖糖在尽可能的让他感受他的诚意。江离起初还有些拘谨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渐渐放下了心中的防备。两人之间的关系在不经意间变得更加亲密无间，超越了普通的朋友，却又未达到恋人的地步，维持着一种微妙的平衡。转眼3个月的时间已经过去，江离彻底出师，获得了参加厨房争霸赛的资格。糖糖亲自给他打下手，所有厨师做出的菜都将被现场拍卖，资金用于投资山村学校建设。陆谦也受邀成为这档公益厨神比赛的裁判。在这里，他又看了那个和江离同名同姓的女人。这种卑贱的做下等行业的女人，根本就不配和他的宝贝叫同一个名字。陆谦有些控制不住自己暴虐的心了。台上的江离自然也注意到了陆谦，不过一寻未见，他消瘦了很多，曾经那棱角分明的脸庞如今更添了几分锐利，眼神中有着不容忽视的疲惫。江离心中微微一动，再次相见，他的心中竟然平静到没有了一丝波澜。比赛正式开始，听到一声锣响，江离定下心神，食材在他的指尖跳跃翻转，最终化作一盘盘色香味俱全的艺术品。这不是江离该有的水平，很多时候他都会感觉原主的魂魄并没有完全消散，他会在某一个重要的时刻突然出现，成为这具身体的主导，完成自己曾经的遗憾，又会在某一刻突然消失，再也找不到踪影。陆谦坐在评判席上，目光紧随着江离的动作，他发现自己竟然无法移开视线。或许是受了这个名字的影响，这个女人竟然真的让他感到既陌生又熟悉。陆谦开始反思自己是否真的相思成疾，为什么看谁都有几分像江离。然而当菜端到他面前，让他开始品尝的时候，他却失望了，因为那里面没有他熟悉的味道。陆谦毫不留情地打了最低分，心里已经在盘算着如何将这个女人大卸8块了。江离却毫不在意，最终得分本来就是要去掉最低分和最高分的，再取平均数的。归根结底，陆谦的打分根本起不到关键作用，江离的排名还是遥遥领先。最后一关比做汤，裁判宣布完任务后，江离反而迟疑了，因为之前那种与原主意念合一的感觉没有了，只能江离自己顶上了。可是他最擅长的就是玉米排骨汤，不巧这也是陆谦最熟悉的。如果江离当着陆谦的面做出这碗汤，自己的身份10成10会暴露。但是自己真的要为陆谦这个不相关的人放弃唾手可及的冠军吗？糖糖不知道江离为什么突然走神了，他轻轻握住江离的手，却觉得手心一片冰凉。怎么啦？江离低手看了看2人相握的手，没有抽出，反而低声说道：我可能惹麻烦了。糖糖看了眼台下的陆谦，挑了挑眉，没关系，出了事有老板给你兜底，就怕你兜不住。江离笑了笑，那可是个只手遮天的人物，你一个小小饭店老板，怎么能和人家硬碰硬？糖糖安抚地拍了拍他的手，自顾自地挑选着玉米和排骨，只手遮天又怎么样？谁还不是一条烂命？所谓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没准我比他更狠，你说呢？糖糖把食材递给江离，我的江大厨，咱们饭店的招牌能不能打响，可全靠你了。江离笑了笑，唐老板这么相信我呀？当然。糖糖看着江离，一脸认真。江离，做你想做的事情，永远不要为了迁就别人，耽误自己。看着糖糖手中的玉米排骨，江离将已经打好皮的山药放了下去。好，这次就听你的。看着2人在台上亲密的模样，陆谦心中莫名的有些不舒服，真是有伤风化。陆谦越发肯定这个人绝对不会是自己的江离，他向来端庄，不会在人前与旁人这般亲近。果然，就算跟他的宝贝顶着一个名字，也是东施效颦罢了。江离可不管陆谦在想什么，正常的汤要熬2个小时左右，时间紧迫。他先将排骨焯水，糖糖将食材切块，2人配合默契，动作娴熟，仿佛已经配合了无数次。比赛现场很快就弥漫了各种汤品的香气，食物总是会让人感觉到愉快，江离的内心也逐渐安定下来。陆谦闻到熟悉的味道，竟感到胃有些饿了。他目光不由自主地飘向江离那边，只见他正细心地调整着火候，眉宇间透露出的温柔气质，与他记忆中的江离又有几分相似。时间到，2个小时眨眼时，评委们开始逐一品尝各参赛作品。轮到江离时，他们先是惊讶于汤品的色泽与香气，随后细细品味，脸上逐渐绽放出满意的笑容。江离紧张地等待着结果，心中捏了一把汗。宽心。糖糖看向陆谦的方向，你的厨艺会得到所有人的认可的。所有人。玉米排骨汤摆到了陆谦的面前，他漫不经心地品尝了一口，却愣在原地。这是自己3年间最熟悉的味道。陆谦突然想到，今天是第100天了，来之前他刚为被家暴的妇女捐了钱，也就是说他做了100件好事。总系统答应他会让他见到江离，难道故事未完，后续很精彩？别找了，作者不让更全文，没有人能更新全文的。点击视频左下角小程序阅读全文哦。